那你喜欢他吗？那当然了。那你喜欢他吗？那当然了。他从高一开始就一直喜欢我。人家喜欢你，你就要喜欢他吗？有那么容易吗？这些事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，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怎么会和我一点关系都没有？你喜欢的人是我，不可以喜欢别人。我也封不住。你一点都不喜欢我。